又是沉浸式体验养猫的一天，今天任务繁重，就一堆事情要做。这几年人精每次都是在门口最近的位子等着。黑黑虽然是只小公猫，但是嗲的不得了，看到我靠近就各种搔首弄姿。西西嘛就贼会争宠，先做第一件事换猫砂，这次换个矿砂。自从养了猫猫和狗狗之后，是越来越有劲儿了，拧瓶盖都费劲的姑娘，20斤的猫砂说提就提。黑黑捧场王刚倒完他就进去体验脚感了。矿砂确实是所有猫砂里脚感最好的，但是带砂真的有点烦。不过他们喜欢的话呢，我也是可以忍一忍，勤打扫的。咪咪也凑热闹去了，不过这姑娘尿完就跑路，黑黑还得去帮她收拾。黑黑自己就可费劲了啊，得刨到底才能上厕所。咪咪这时候来陪着哥哥了。第二件事，清理猫毛，拿一个趁手的刷子。猫爬架的这2个窝是它们经常待着看外面的地方，所以毛毛会比较多，不过问题不大，很好打理。我酷一顿刷，你看这猫毛不就下来了吗？ So easy 啦。西西都很震惊，怎么有这么多毛？还有一个太空舱里的窝，不知道有没有朋友跟我一样觉得刷猫毛超解压的，看着猫毛一点一点被聚拢起来，然后一把拿走，超爽的。刷背面的时候，西西又来监督我了，还想上手帮我，太搞笑了吧他。我想清理一下猫窝，黑黑咻一下就跳上来了，来帮我刷刷。我刷子换个面就给他戳上着了，他一脸享受，这一身毛油光水滑的，但是一点不影响他往下掉毛。能怎么办呢？掉毛是人家出厂的时候系统自带的，咱们只能勤输了呗。他走了，活儿我还得干，又是一大撮毛。哎，有些刷子不好刷的地方就可以用吸尘器，角角落落，包括墙上这些猫爬架的边边，它就会更方便。建马毯的话呢，用吸尘器也可以很快的清理好。第3件事，把猫碗全部撤走，再好好清洗一下，建议要用宠物专用的洗剂，清水是去不掉上面的细菌的。第4件事，换猫粮，直观的让大家看一下法米娜有多油，在网上都挑花眼了选出来的猫粮，吃了还是黑下巴，有时候真的好无力啊。把洗好的餐具摆上，放上新的猫粮，把饮水机和水碗倒满，原来还是自己单独在客厅进食，省得打架。第5件事，最近我们这儿天气反复，热的时候有30度，所以入了一个2合1的窝，热了呢就把冰垫放上，冷了呢就直接睡下面这层，非常 nice。我可太会买了。吃完就是客厅自由活动时间啦，原来又趁乱进里面去了，那就在里面待一会儿吧。我给其他猫咪处理一下黑下巴。黑下巴不可怕，找到原因，比如我们家就是因为猫粮太油，那就换掉。然后呢，准备生理盐水和红霉素软膏，还有这种网格状的洁面巾。生理盐水倒到洁面巾上，然后就是把下巴上的黑痂给擦下来，用点力气没有关系的，酷一顿擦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涂一点红霉素软膏，再带上伊丽莎白圈，防止它舔。英短啊，这玩意儿真是一养一个不吱声，换季了底子差又咳嗽了，一天天的体弱多病。一对比，咱们本土猫真是皮实。喂药我都喂出经验了，把药片分成小份的，然后把猫叫过来，先让它尝2口猫条，然后呢把药片塞到猫条里，一大口挤它嘴里。吃猫条的时候啊，猫咪是不会嚼的，所以它会顺着就咽下去，完全不会发现你给它喂药了。再来点，你看吃完了还找我要，意犹未尽，多乖呀！不用硬掰开嘴了，他开心我也开心。黑黑一如既往的自律，饭后运动健身，其他懒蛋没玩多一会儿就睡觉了。不知道有没有人跟我一样啊？看到猫咪躺地板露肚皮的时候，就特别想用脚去揉揉它。今天的益智游戏是嗅闻垫，我把冻干藏到垫子的褶皱里，让猫咪通过自己的努力得到好吃的，既能吃到好吃的，又能把精力释放掉，两全其美。我家泰迪都属于奶奶辈的了，也喜欢玩这个游戏。到晚餐时间啦，今天吃国产主食罐，再搭配个宠物牛奶，再拿点排毛粉，拿点磷虾油。大家吃饭还是很积极的，一招呼就都进来了。正准备把牛奶开开，哈哈哈凑过来想闻闻是啥，一不小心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啊。一个是罐头搭配排毛粉，第二个呢是罐头加上磷虾油，一个护毛，一个排毛。完美，这2个的适口性都很好，不用担心加上猫咪就不吃了。还有这个牛奶也是很好喝的，因为它们都很喜欢这个跑步机，放房间里的利用率会更高一些。果然一安置好，黑黑就上去了，噗噗就在旁边等位，还挺有礼貌的，我就不打扰他们啦。